以前的 embalming room 比较暗，你一进去你可以闻到尸体的味道，走进去药水的味道，这样，所以我们抬进去的时候有一个可灯，所以我一开那个可灯，我就看到一个阿嬷在那边看着我。欢迎回到零度空间。我相信每一个人曾经都一定有参加过一次的丧礼，就算没有，你也肯定有看过。但是你可曾想过，丧礼的幕后团队都做些什么，还有都经历过什么灵异事件？所以今天我们邀请了特别来宾，也就是我们的金生园的我们的 Jack， 还有我们的老北专业人士。Hello， 大家好，我名叫 Jack， 我就是那个儿子。Hello， 你们好，我是老贝 Jackie。可以说一下你们的职业、你们的职责在这个公司是做什么的吗？其实我们在这行，我们就是从头到尾帮往生者打理他们的后事。也就在这段期间，帮助家里的人过渡这个艰难的时刻。对。所以你们就是很像，很亲近的跟往生者的家人沟通，帮他们安排一切的事情。对，就是我们会问他们的需求是什么，要做什么宗教仪式，要在哪里有他们的 funeral wake 这些等等的东西，都从头包到尾，就是一个。就是从头包到尾，就是一个一站式服务，就是从头到尾就对了。你们有做不同的宗教？对，就是可以讲一下有几个吗？那个宗教就是从道教啊、佛教啊、基督教啊、天主教啊 ，even 手嘎我们都有做。基督教也有做。基督教、天主教都有做。OK， 哇！可是我想了解一下，是你们是怎么样会开始这个生意？这个。我们听老要听老贝讲。对，这个是我们其实是一个李氏家族的，我们叫棺材世家。对，我们是从阿公那一代到现在了，连传到我儿子，他们已经是第四代了。所以老贝是第三代。对，我们是第三代。老贝，你是几岁的时候入行的？我呢是在我们一出世的时候就在棺材店里啊。对，因为我们以前我们的棺材店是在甘崩的，我们的住家跟我们的店只是一个板隔离而已。所以你是在家里出生的？我是在 KK 出生的。OK。不是在那个棺材里面出生，在家里，因为哪里出生就在棺材店里面了。我兄弟姐妹有7个，都是在家里6个在家里出生的。OK。只有我一个在 KK 而已。他们是那个 OG。对，只有我就是一个在 KK 出生。你是那个新生代的开始。对。他们讲以前 KK 不好，我不懂。为什么？不是，我跟你说，我们现在注重是你们的精神面。讲到 KK， 这样你说你是从小就在这种生意，这样 Jack， 你就不一样了。我们要了解的就是 Jack， 你是大学毕业后，对啊，我其实我们全部从小，我跟我哥哥，我跟我2个哥哥，我们就开始跟爸爸。就是我们放学过后，拜6礼拜没有东西做，爸爸就让我们去做工。你也不懂，那时你也不懂你是去那边做什么，你还小吗？你还不懂你要做什么。对。所以去那边你看他们做的那些仪式啊，连你看他们有些道教要打鼓啊、敲锣啊这些东西，所以你不懂你就开始好奇，你就开始想要去玩，开始想要他们懂在做什么，你就开始慢慢跟他们学。其实你也不懂这个东西是。真的有这种发生，真的有这种礼俗的。只是到后面你就开始一直问我的老北，然后就一直问他，为什么这个人要这样做？为什么有这个大头娃娃？为什么有哭童啊？为什么有这些东西？就从那边慢慢学起。所以我们就是很小以前就开始学了。我跟我哥哥就10岁、11岁就开始学，要做到现在了。所以就是。一毕业了就直接来帮你的老贝了，就是一开始，还没有毕业就是开始做了。这样子不错啦 ，You know why not？ 就是说他从小时候一直歪，到现在变成 know how to do it。不错。对，这行就是真的，你要
很多东西学。你走道教有道教的礼俗，佛教有佛教的礼俗。你如果你在讲道教的话，道教很像福建人、潮州人、海南人，他们的礼俗都是不一样的。对。所以 every category 还有 sub category。and the sub category 还有 sub category， 因为有时你还要看福建，可能它是 for example 教安，如果是教安的话，他们是 actually Hokkien 跟Teochew 的中间。然后他们就2个仪式都有做OK，所以就是 sub category。最大最隆重的是哪一个 category？ 就是道教咯，道教比较多东西。对，因为我们佛教的是讲究清净，对吗？基督教就是很多追思文啊，就是跟人家讲，就是一个人家讲的 celebration of life，对吗？然后道教就是我的这个人往生或者我爸爸妈妈往生过后，就是我要热闹，我要给人家知道，我的谁往生了，大家来看，左邻右舍来看，我们有一个封棺的仪式，我们给他一个很风光的仪式，对，所以不一样的东西。你们可不可以带我们走一遍？就是当一个人往生了过后，从你们接到电话开始，那个总数程序是什么？好，这个就交给老贝。OK， 当我们接到一通电话的时候，我们就会首先问家属有没有医生来证明他的死亡证明书。如果在医院呢，如果有证明那个死亡证明书，我们就可以安排人家下来，跟他们接洽所有的东西，然后我们会把遗体给接走。然后如果是在家里的话，可能他们有自己的医生，他们就可以安排自己的医生来出示那个死亡证明书。如果没有的话，他可以叫我们也这边也是会有医生的安排。对， OK， 我们也是可以帮他们安排医生来出那个死亡证明书啊。当然，如果他们有些他们好像有叫过 ambulance 的这些啦，他们就要等 IO 说，因为有叫 ambulance 的话，在家里往生 ambulance 就不动了，他们就会交给警察。OK， 随 IO 的 case 了。连 IO 来的时候，他会说如果你们有医生，可以安排医生来出死亡证明书。那么遗体我们就可以领。如果 IO 有怀疑死因的不明还是什么，他就会跟你讲不可以叫医生，这个必须是算 coroner case， 就是要把遗体送去中央医院那边。这个就是怀疑有非自然死亡。对，因为有些老人可能在厕所跌倒，有流血，或者是死了1-2天，或者有黑青这些东西，我们都不可以动。对，那么呢，如果有死亡证明书我们的话，我们就会问家属，你要守丧吗？就是停丧那个 funeral way。什么意思？就是要停丧吗？几天？OK， 做那个仪式咯。然后要考虑一下要用什么宗教的仪式来做这个 funeral。会不会有些人不知道自己应该举办什么宗教？那么我们就会这些东西都时常会发生。OK， 然后我们就会引导他们帮助他们解决这个问题咯。我们就会先了解他们家里的状况先。然后我们就会提出一个合适他们的宗教仪式。因为现在人比较做法要简单。其实他们家里是拜神的。拜神就是拜道教。就是说保贝公关帝爷啦这些东西，但是他们又要做最简单的仪式，所以就做佛教。OK， 这个我稍微了解一些。也是有 ，I think 就是有很像有些 family， 很多现在的家庭都是里面有拜神的有拜佛有一些是信耶稣的都不一样。很像老大拜佛，老二基督教。对。然后他们就来问到底应该举办哪一个丧礼？应该走基督教还是走佛教？可是我是觉得，如果是说老大是基督教，连老二是拜道教的话，那不是要看那个往生者是信什么教做他的吗？我们是这样讲啦。其实一个 funeral 跟宗教没有关系。对呀，没有分别的吗？以前我们的这个 funeral 的仪式是跟着儒家思想，
就是百善孝为先，以这个思想来做善事，跟宗教是没有任何关系。对呀，是演变成现在很多人都把这个 funeral 以宗教仪式来处理，所以我们才会分到道教、佛教、Christian Catholic。对，那我们通常都会先解决这个问题呢，就是要往生者自己信奉什么宗教。如果往生者是以佛教的仪式，好像我们也是有做过这个 case， 爸爸妈妈是佛教的，儿子、媳妇、女儿，全部都是 Christian。我们一去的时候，妈妈就跟我们讲，我们是要用佛教仪式，但是我的儿子、女儿、媳妇全部都不拿香，因为他们全部都是 Christian。对。那么 OK， 我们就以佛教的仪式来做咯。然后我们会尽我们的能力，以我们的责任，我们会尽量把他的儿子、媳妇、女儿引导到他们会最后跟爸爸行这个葬礼，就是跟着爸爸的宗教，以佛教来做这个葬礼。但是我们会用最简单来引导他们，因为毕竟他们都不拿香什么啦，我们会用最简单的仪式和方法来教导他们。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要尊重了。对，就是对，我们要尊重往生者，对第一，然后我们也是要尊重大家的礼俗，对大家的宗教仪式。可是如果他们不拿香的话，那佛教的那个程序怎么走？因为毕竟还是要有人点香嘛，对不对？通常我们都会劝导他们最少要有一个人帮忙拿香这些啦。那怎么办？但是如果真的他们不拿香，就是师父自己拜而已咯。师父自己在那边念经咯。OK。然后请香的时候，我们会尽我们的责任啊，会跟这些孩子们沟通哦，因为毕竟是爸爸养育我们长大的，我们还是要为他们做这个最后的仪式啦，我们就是做过一个刚才讲过的那个 case，后来他的儿子就跟我说，爸爸往生了，他很遗憾，不能够为爸爸尽孝道。连我就趁这个时候跟他讲哦，跟他说现在妈妈还在，你可以做给妈妈看。你跟爸爸拿香，跟爸爸拿香做那些仪式，你不念经不用紧，你帮拿香。结果做到来，他妈妈很开心，一直跟我讲谢谢，说可以讲到他的孩子为他爸爸最后拿着炷香，对，然后孩子也是打来一直跟我讲谢谢啦，因为以我们的引导他们咯，不然他们很遗憾没有为爸爸尽这个孝道。可是我有一个人这个问题小，因为刚才你说就是说爸爸妈妈还是谁老一辈的过世，这样如果是白发送黑发的话呢，是怎么办？是谁做主来做这个遗书给他们？白发人送黑发人，对，白发人送黑发人就是年轻人啦，现在年轻的蛮多的嘞。对，现在年轻人往生的蛮多的，有些睡不醒一下子就猝死。对，像谁做主 ？OK， 在以前的礼俗上，我们叫夭寿囝，就是说短命仔，就是不可以停善，不可以守善这个仪式，就是拿了就要去火化了。现在的时代不同，有些家属他们觉得不舍得，还是要跟他停2天3天。对，对，但是可以，现在的新时代不一样啦，所以我们会用最简单的方式，不可以铺张，就是不可以做到太 grand 的意思啦。不可以太过铺张的仪式，然后请佛教，如果他们以佛教的话，我们会请和尚跟他做超度念经啊。对，如果以道教的话，可能他没有孩子的，就他由他们的兄弟的孩子来拿香哦。这个我看过。I think 那个意思就是，for example， 因为如果很像我往生了，对吗？没事啊，我是讲，如果是这样，我往生了，对吗？如果我已经做到很大很豪华，5天7天，连我的棺木我拿全开啊、金色啊，做到很美，做到很大，然后过后我的爸爸他们往生了过后，你要做到更大，明白？你又要去这样做。
明白。对，不可能爸爸做的比你的小。Actually, 这个 question that Maguire 问的对吗？Very relatable to me because it happened to my family just like a couple years ago. Yeah. So yeah, 我明白你们就是想做到简单，然后会不舍得，对不过还是就是要做。对呀，因为现在的年轻人如果往生啊，他们的朋友全部都有拎的，要么全部都有 TikTok 啦、Facebook 啦、Instagram 啊。现在反而年轻人往生啊，一个 funeral 的更多人。多人，对，可以200-300人都不一定。反而老人家过世还没有以前的热闹。对。啊，所以很多人都不舍得说，因为他有很多朋友要来瞻仰他最后一面。所以现在时代不同了，我们要跟着时代走了。所以刚刚 Jack 跟老北说的总数对吗？主要就是其实没有对，你做什么仪式没有对与错，最重要就是要尊重往生者。对，而且不要留遗憾，想做的就去做，毕竟是最后一次。百善孝为先，珍惜父母。对。他是叫我要孝顺一点啊。对啊，就是一直那边话中带话过讲，我问你，不够孝顺，你不够孝顺，你不可以这样讲，你已经够孝顺了，为什么吗？因为他的生意，你从小就跟到他现在，都已经入股了，不可能不孝顺吗？对不对？你都跟他学了这么多东西，就好像你们兄弟都是好像 right hand left hand man 了的，对不对？我们都一定要。那我有一个很奇怪的问题想问你呢，因为我有时去这种上市的时候，看到有些是有好像他们去化妆啊，对，好像弄他美美这样。所以你们是有做还是为什么 ？OK，so 这个化妆跟打防腐针的这个问题呢？对 ，OK，so 现在的人都是在我们接引往生者过后，我们就带去我们的 embalming room， 就是打针房那边做清洗，做 make up，给他美穿美了，回来做好人这样。可是以前呢就没有这种东西嘛，对，以前就比较简单，大多数人在家往生过后，他们在家的客厅换衣服，对，所以这个他比较有经验。你看，所以你看为什么很多人会认为我们每次有人往生过后，为什么会粘红纸下来？为什么会粘红纸在神台？就是盖神台。OK， 我有看过。就是那个红纸盖神台。对，我懂。是因为以前的时候，OK， 这个我给他讲吧，因为他是以前比较 relatable 吧。老贝，对，跟我们讲。OK， 那个我们在家以前我们都是港崩时代，对，所以我们一个人往生在床上，在他的床，我们一定要把他的大体请过来大厅，对，不可以给他在床上，因为烧可能会容易注意到那个床，对，所以我们要把那遗体他的大体送来大厅那边来做清洗，对，来做换衣服这些，然后我们以前是港崩时代，那个神明都是在大厅，对，所以我们要包那个红纸，不要给他脱白，给那个就是不要给神明看的意思，尊重神明，尊重神明，对，然后也是要暂时给神明回避一下，然后他可以在客厅做清洗，做换衣服，为什么以前比较少打防腐针？因为以前的棺木都是栓头鞘，以前旧款的都是埋葬，那种鞘的棺木，我知道你说哪一个，对，所以那个没有必要打防腐针，因为都是封死的，没得看，连变成现代时代不同，埋葬的又少了，现在都是。Sorry，所以没有打防腐针对吗？封死需要化妆吗？化妆是我们跟他做清洗，跟他做清洗，给他干干净净的去见他的祖先，还是要做化妆？还是要化妆？以前是没有化妆，因为现在是有去跟他做清洗，弄干净，所以可以做一个化妆哦。这是给往生者的尊重啊，给他说穿漂亮，画美，去见他的祖先，对，因为现在的棺木你看都是有玻璃的、有镜子的嘛，对，亲戚朋友他们来瞻仰。要给他们有一个好的印象对，所以你看，就是礼俗就是这样传下来的嘛。现在我们都没有在大厅换衣服了嘛，可是我们还是粘红纸下来，
就是一个人往生过后，家里都会念红纸下来。 OK 对，如果是这样哦，我也是要这个问题，其实我还没有跟导演商量，可是突然间有这个问题，我想问的就是，你知道有些人就是就是做 Superman 啦，下来了，全部都散了，人不是很难做吗？这种也是有遇过。也是有遇过对吗？其实我们是照做啦，一定要做啊，就是要做。OK， 你第一你要看他是严不严重，就是他的脸因为要看你跳的时候是哪里先落地嘛。对，有些可能是身体落地或者是脚落地先，就是脚断，就是伤到。如果比较严重的话，就头落地。你头落地。看，如果在后脑勺这些 at least 可以 cover， 对，如果在前面就不一样了嘛。那如果已经很毁容的话，我们会建议啦，就是不要再开了。对，因为你再看也没有意思，你越看越伤心。对。对，可是我们也是有遇过人家真的是还要看的啦。对，我们最终还是要尊重人家的决定。可是我们会一直建议，就是给他好好走，就是不要再开了，这样的意思。最重要是给他的朋友这些，或者爸爸妈妈这种，是家人留下一个美好的印象。对。我想问你们两个在进入这行之前，会迷信吗？我们做这行讲真的，之前。OK， 我们讲我们一出生就是在这行。那么我换我的问题，我想问是有什么事情你们有什么经历，有什么事情发生，让你们变得更迷信吗？在这行我们做这行的其实更迷信。有没有什么事情发生？只是说有些迷信的东西我们会盖过，尽量跟他避过。因为我们讲的，我们既然来到这行。我们就要百无禁忌。有时候事情发在我们身上，我们也要把最好的东西来想过。对 ，OK， 一个人的心态好的话，你很多东西真的是百无禁忌。对，你不要去想它就没有事，你一想它，好像有些人半路来的做这行，或者有些义工，我们也有听过，有些义工他们有心来帮忙，但是他们回去的时候会感觉有人跟着他回家。对，我知道你们很小就开始帮你们的家人做工了，对吗？可是就是我相信第一次一定有深刻的印象的，就是你们第一次看到往生者的遗体的时候有什么感受？其实我没有感受因为完全没有。我看遗体的时候我都不懂事因为我很小就跟着爸爸叔叔在学这行了，然后以前就是去那边一个遗体而已咯，就是来一个人在往生在睡觉咯。所以从小就看惯了。对，其实就是很像你很早的时候，如果你小时候你就不怕蟑螂离着，如果你一直去拿它的话，你就不怕，你长大你也不会怕。我小时候我不动蟑螂，我不动离着，我长大我还是怕他们嘛。他们小的时候来跟着我来学的时候也是一样嘛。他们看这遗体就是一个遗体而已咯。然后你有让他们帮忙？有，对，他们也不懂这个是死人了还是什么啦。你叫他抬他就抬，叫他做他就做。OK， 不过 Jack， 你不是说你已经11岁？我们11岁开始的时候，其实你看我去就是很像那个验尸房那种 embalming room 进去，你会为什么这个人躺在那边？你也知道那个人是往生的，明白吗？可是你的思想是 ，OK， 我是来这里，我懂，我是来这里做工，我跟我爸爸来做工这样走走弯弯一下。我哥哥、我大哥、我二哥都有帮过，他们都经过了，他们没有跟我讲他怕，我不可能去怕的嘛。对，怕的时候是在我的ego跟我讲，我不可以怕。就是就没有怕。怕的时候其实是在我14岁挖坟墓的时候。挖坟墓我14岁就挖坟墓了。以前自己挖的，以前的坟墓都是自己挖的。OK， 以前我是我家里面我是那个最没有胆量的。我跟我爸爸妈妈一起睡。你挖坟墓是挖新的还是旧的？以前我们新加坡很多私人的坟墓。对。然后李光耀那时候说这边搬那边搬建屋子，我们就去挖咯。
OK，就封山搬那个山，我们去挖了吗？那时候我还14岁。有什么经历吗？那时候我们只是点蜡烛而已，挖一个坟墓，然后我在家里我是那个最没有胆量的，然后我哥哥就训练我，故意把我一个人放在山脚下面，一个人挖那个坟墓，其他人都在上面，一般人只有我一个人在山脚下。所以从那次过后，你在那时候我打破了几次灯。你打破灯？因为我们是用那个 battery 的。我们先是用蜡烛以前，然后我们就改装成用 battery 的那个灯，做 battery 的，然后有听到那个猫哭的声音，猫哭的狸猫狸猫哭的声音好像小孩子哭的声音，对，所以那时候就一个人在那边，不能够喊救命，就是在那边一面挖一面看，一面挖一面看，哇，一直打破。那 Jack 呢？你在太平间还是夜市间有没有什么经历？我没有他那种刚崩的经历啦，因为所以你的是modern的。我出生的时候就没有挖坟的嘛，都是捆着在挖。你很 lucky， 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你的老辈这样怕哦，这样老辈的胆哦，就是挖到面出来的，把我挖出来用那个胆。挖坟墓训练出来的。对，所以不要看。不过 Jack， 你是在太平间，还有太平间是什么？摩追利亚。又在太平间。还有夜市间有什么经历吗？我从小的时候 ，right， 我第一次我感觉到的，或者我不是我感觉，就是不懂谁老妈还是谁往生的时候，他们不是在绕圈哦。他们绕那个最后一晚他们要绕圈，做善堂做善堂他们要绕圈，对，就是因为我们家族很大，所以normal 的人他们绕圈是这样1圈、2圈、3圈，可是因为我们家族大，我们就要走一个很像一条蛇这样，你放椅子放椅子在别边啊，就有人跟我讲，我看到就是我老妈在那边，我还问为什么我老妈坐在那边，然后他们这样绕圈的时候，对，可是那个是小时候啦，长大过后就是第一次，不是第一次，就是有一次很深刻，就是我跟他去拿尸体，在哪里？在哪？我不懂我不懂在哪里拿。可是我们回到那个 embalming room 的时候就我们不是要拿尸体下车，我跟他，我在前面。以前的 embalming room 比较暗，比较恐怖比较旧，比较恐怖，很旧很恐怖，不是很像现在你进去有 aircon 有灯开亮，还有你进去冷aircon 很爽，而且很舒服那种。以前的是你进去真的你一进去你可以闻到尸体的味道，走进去药水的味道，这样。所以我们抬进去的时候有一个可灯，所以我一开那个可灯，我就看到一个阿妈在那边看住我。所以我看到的时候我就我就对，然后还记得他就不要管，你走。那个阿嬷就不见掉了。你看到的阿嬷是你们不是，就是在里面的。他看到你，他还没说他看到什么，你就知道了。感觉到他也知道了吗？你也看得到。我们也会看得到，不过那时候他看到我没有看到。对，我就是一开那个可灯我就吓到嘛，因为其实你有看过的时候，你是不是 more of 怕，就是很像我在那边吓到你，你突然间看到我，你也会吓到吗？就是那种感觉哦，就为什么这样在那边So can I say，现在你如果有看到什么东西的话，你也不觉得惊异？就是没有这么的会去在意。还有在发生吗？就是现在比较少，真的少很多。不过还有发生。最近的就是在KL 的时候。OK， 这个故事是我觉得啦，我人生中比较恐怖的一个，就是那一个就很恐怖，因为他们讲你懂你的 hotel 的房间，尽量不可以选那个最角落。对啊，对吗？对。可是那个 KL 的那个hotel 对吗？它在角落头，你开门对吗？它不是房间来的，你开门它多2个门，就是多2间房间。就是更角落头。OK。对，我们一进去的时候，我就看到有一个影子在那边顶住我。你那时也是没有管这么多，你就吓到了，因为你那天你跟你朋友几个朋友嘛，4、5个朋友一进去，你做什么？没有，你就跟他讲没有东西，我们就走，因为我们还要出去嘛。对啊，然后我们就走进去，放完东西去玩，然后晚上回来过后，又有些人很醉啊。
有些人很醉，我们就 OK， 每个人全部 meet 在那个房间先。可是那个不是我房间，我房间在另外一楼，跟我另外一个朋友。corner also 不是 corner， 那个 OK 阳光明媚的地方。OK， 对，不是那个 corner 就比较阴暗。 Yeah 因为我一走进去的时候，我就感觉有点不对劲了。OK， 那就没有事。连我的一个朋友就躺在那个沙发那个 bed 旁边的有一个沙发，对，他就很醉，因为我就坐在那个房间，我跟4个朋友我们在那边讲话，就是对面，他在我对面，就突然间我就不要讲话，我的头就放低了，就不要讲话，因为有一个女孩子就是在我的朋友坐在我朋友旁边，就是坐在我朋友旁边，因为我一个朋友躺在后面，然后就不要讲话了，我就听他们讲话就好。对，我就很想要走了嘛，对吗？然后突然间哦，我朋友那个很醉的哦，他就突然间起来，他起来，他走一圈到我的前面呢，可是不是跟我讲话，他跟我另外一个朋友讲话，他讲，不要讲名字啦，就是好像这个人的名字，嘿，你带朋友进来啊？ Oh my god！ Maguire 有说过，看到 must not 因 acknowledge 为 right？ 他很醉了我。知道吧？对这个情况怎么办，Maguire？ OK， 你看啊，第一，角落头的房间；第二，我说过很多次，看到、闻到，还是感觉到，不要去反应。你去反应的话，他就说：“诶，你懂我在这里啊，他再来。”对，所以我已经头低眼睛看地上，我已经不要讲话了。对啊，他就走。过后他更好笑的就是，他看到了他就问了，对吗？他很醉，他问了，他就突然间他意识到不应该讲的东西，他就没有。然后 after that 他就我没有了，我要回我房间了，他就快点走。然后我就跟他，等我跟我一起，然后我们就走。所以还有人住那个房间吗？就是我朋友有一两个已经醉了，已经躺在那边，我就你们醉啊，要走吗？走啦！连那些还没有醉的就走了咯，就他们睡觉起来没有发生到，这样没有发生到东西一样。说是你跟那个 acknowledge 的朋友看到。啊，对。OK，I feel like， 因为你在这行嘛，对吗？你当时看到的时候，你会不会感觉你有一个 duty to protect 你的朋友，跟他们讲，我们全部去另外一个房间？因为我们都看过，我们也懂，其实他不会来做什么东西。OK， 对，因为你都没有触碰到他的底线，你也没有做到什么东西。可能是因为我们每次去 hotel， 我们也是会敲门讲，抱歉，我们来借住几天。对吗？这个是一个尊重，所以其实也是给他们知道我们有来。只是我们也不会待太久的意思，对吗？所以也不要互相干扰啦。对。可是你现在懂他在，你又跟他讲他在，你有吓到吗？我自己都 blur 掉，我不止吓到，我还 blur 掉。我再问，像 after that 你还有你还有跟好像你的朋友在讲吗？那时回来我们去拜拜。就是那天我们就是去那个小人宫那个龙榴莲那边的，那个泰国庙那边我们就直接那天就去拜拜了。一回来我们就去拜拜，跟几个朋友过去。OK， 是很有趣的。OK， 我要把你们全部拉回来，你们接到电话的程序。OK， 所以我一个 question 就是，其实每一次我参加丧礼的时候，对吗？我的好奇心很重。所以你越叫我不要看，对吗？我就越想看。所以就是我的一个问题就是，当棺材来到丧礼的地点的时候，对吗？你们都会说转身不要看。转身。还有离开的时候最后一天，也会说你们要移那个棺材的时候，都会叫家属朋友转身不要回头看。我想知道为什么，因为其实真的每一次我听到你们讲不要回头看的时候，我就很想知道你们在做什么。为什么不要回头看？对，为什么不可以回头看？还有回头看的人，你们知道有什么事情发生在他们身上吗 ？OK， 这个我会交给老贝讲。可是 before 我交给他讲，我要讲一个东西。你看，我们都叫人家不要回头看，对吗？对。可是我们在做什么？你们在看哦。我们在看，对吗？对啊。可是因为你们不是那个亲戚朋友嘛。对。可是如果我是他的亲戚朋友呢？来，这个东西对。哇哦。这个东西说叫人家回头不要看。是以前的礼数。OK， 因为每一个人在座的人，来送殡的人，每一个人的生肖都不一样。
每一个人八字都不知道。对，对，有时候是怕他们的生肖八字或者他们的运气会冲到，所以我们就一句话不要看。我也不懂，我不可能问你生肖什么，我跟你算一下八字什么。对，我不可能一个人去算。那么我们就叫人家干脆不要看，全部一起不要看。我们以前有做过一个给牧师讲过一句话，一个牧师提醒了我们改变了这个方式。他说我们华人送兵最没有礼貌，每次用屁股来送兵。人家出兵的时候，全部走过去用屁股来送。那怎么办？你们改变了。然后现在我们改掉这个习惯，我们会跟每个家属说，既然我们来到这个送兵仪式、告别仪式，我们就不要有避忌。然后我们会请那些亲朋戚友排一排，把头给低下。OK。把头给低下 ，at least 我们没有用屁股来送，明白。也没有这样看，对，我们也没有看，我们也没有用屁股来送行，明白。然后我们会要叫他们 ，OK， 你们站一排了，头低下就可以了。我们送兵把棺木走到他们前面的时候，我们会跟他讲，你们跟他抱一下，跟他说告别了，说你好好上路。我们有一个客气与尊重的方式来送往生者，对，我相信这个对来送兵的人也有好处。一个尊重，反而不会冲到这个问题。对，你想啊，不要看全部转过去，是不是用屁股来送这个老人家？你觉得有意义吗？对。所以我已经之前有讲过了，时代的不同，时代的改变。对，我们要跟着时代的进步而改变这些习俗。但是习俗有些还是要保存。对，有些要改的，觉得不合理的。我们也要用适当的理由来改，也就是老北说的，就是该保留的就保留，对，不该保留的话，可以更换的话去换一下，因为讲真的，这么多年他们都做了很多东西都变化，有些人就是tradition 什么东西啊，传统的东西也换到完，我们也要教育下一代的人能够接受这个礼俗，因为你走太传统的礼俗。很多年轻人不跟，对，反而你把这个传统的礼俗越变越小气了。对，我们要给那些新一代的人能够接受，又保存这些礼俗。所以我们一定要改变。哇，这样老北很开通哎，因为我相信这个东西，很多在这一行的创办人对吗？他们一定也会心里想。不可以，就是要坚守传统。不过你没有说改变传统，就只是进化了。对，那么在棺材里面，对吗？遗体的嘴唇上有珍珠，还有时候我有看到脖子有缝针，这是什么意思？脖子缝针。脖子缝针是以前的打防腐剂的手段。现在不是这样了。以前是这边开一个洞，因为我们的大动脉都是在这边。他的大动脉一定要抽血，因为我们人会抽是血抽，血把它给抽掉，然后大动脉在这边一条是给它抽血，一条是进那个药水，把那个药水进去了，打那个血出来，然后变成那个里面的根全部都药水会进得了。现在大多数是从肚脐这边进去，所以你看不到这边的线。OK， 对。然后嘴巴含那个珍珠呢，我们是给它照亮，因为人我们往生了，什么都是黑暗。我们讲人死了就是黑暗的嘛。对，我们把这个珍珠来跟它照亮，照亮给它有一个光明的路可以走。明白。给它有一条明路啊。我们讲一条明路可以走。我终于明白这是什么状况。好像以前的慈禧啊，你听吗？慈禧含那个夜明珠。夜明珠。对，一样道理。但是我们现在不可能每个用夜明珠嘛，是去哪里买这个真的夜明珠？对吧？所以我们最简单的就是用珍珠，因为我们觉得珍珠也是会发光，对。还有以前有一种习俗就是放来钱coin，对，放1毛钱、5分钱，或者放铜钱，那个的说法是说往生者下地狱的时候。
能够跟阎王讲好话，讲我的子孙很孝顺。呀，我听过。对对，那么放1块会不会比较好？不可以1块有八卦太大了啊！1块太大了，1块有8卦也不可以放。更孝顺吗？5毛？你像我们现在叫人家呢放骨灰，不是要押宝哦，要放押宝是什么意思？就是一个人往生过后，他们火化了过后，不是有那个骨灰？对。我们放在那个骨灰瓮里面。对，我们会叫就是家里的人许个愿，放5毛钱进去里面。哦，OK。可是很多人就问，为什么不可以放1块钱？1块比较大嘛，对吗？对。可是因为1块你看好，就是人家一个八卦的一个水这样。OK， 所以我们不放。我有一个 customer 就是放那个1块钱，以前有一间棺材店，就是叫他说你一定要放1块，1块比较金吗？比较好放。八卦的哦。他放了后，他的生意一直掉。然后刚刚今年几个月前，他就跟我提起这个问题。我说因为他的家里也是有人刚往生，然后我跟他讲是要放5毛钱，不可以放1块。他想他那时候他们是放1块钱，难怪他的生意一直失败。OK。然后跟他选一个日期，把那个骨灰又拿出来，1块钱拿出来，把那个1块里面的1块拿出来，放5毛钱，再重新的安过。所以这些东西有时候不要不信邪。对。所以有什么事情不了解，专业人士解释给你们听，跟你们说，要用什么，应该做什么。对。最好是听他们的建议。可是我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也刚才还没有讲过的，就是有时我去这些白事，我觉得说好像有时是那个棺材来先，尸体然后再来，有些是棺材跟尸体都一起来，为什么啊？其实是应该尸体先来，然后才棺材。大体先到。OK， 以真正的礼俗来走，好像我们现在还是保持这个礼俗。OK， 就是尸体来到那个丧事的地点，我们全部东西布置全部都弄好先，然后我们会给家属穿自己的衣服，以前还要穿红衣，对，但是我们现在是说你穿什么衣服就是可以，我们会去灵车我们的车那边，请上炷香，请他的爸爸或者妈妈下车，就是说给他好人没病没痛。好人这样回来，接引他回家，接引他回来，然后我们才给他们去换校服，然后才点那个清香，才说他的身后事正式的开始。不过呢，很多现在的棺材店都是把尸体跟棺木装在一起回来，这样1辆车就够了嘛。有说哪一个比较好吗？就是大体先到，然后棺材才到，这样比较好。大体先到或者棺材先到没关系，只是一定要大体先下车。可是如果他们在一起，已经就是不对的，是不对的做法。OK， 这样子是不对的。可是，基督教、天主教他们都是一起回来的。对，他们就比较没那么在意，没有这种迷信，没有那么迷信，都是一起回来的。那么那个，幸亏你这样讲啊，我差点讲什么嘞？不要，等一下哈。不是，我差点讲 shortcut 啦，因为我不懂啊。其实是佛教、道教都应该是这样做，可是基督教跟天主教就没有这个。对。那么那个香炉的香还有金纸，我知道要一直不断的烧下去，那个脚尾钱，那个就是我们说的脚尾钱，为什么听起来很像粗话这样？以脚尾钱，脚尾钱呢，就是说要在他的脚尾那边烧那个钱。对，为什么要不断的就是来上定我们的 ERP 哦，还过路费。我明白了 ，OK， 明白。我们要还那个过滤费，我们才能够顺利的过关。那么那个香也是一样，香是给他续香，因为他往生的时候，他在走动，他在去他应该去的地方。这个香呢，就是把他引过去的。也是我们跟他沟通的antenna。对，好像我们的意思。为什么我们每次要上香？对，拜神也好，我们拜往生者都好，这个香的香烟。就是我们跟他沟通的 antenna。对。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每一次都需要安排 duty， 有人守灵，对，不断的烧金纸，还有烧那个香。也是我们以前古话有一句话说续香火，
续香火就是说你要继续的一直生男孩子。就是说一代传一代，我们叫做续香火，所以这个香火也不可以断的意思也在这边。这老北，我会问你哦，因为你刚才有说到这一点，说是时代一变，有些可以保留，有些不可以保留。可是我也是看到，我们也是有做功课才来这个节目啦。我也记得看到Jack 你的儿子问你说那个什么草人啊 ，straw man 啊，对。所以我要了解一下，这个是很传统是吗？这个东西，因为有些丧事我看到有，有些丧事我看到没有。说有什么东西 ？OK， 这个草人呢，我们就是已经到那边有讲过了。对啊。就是说家里一年里面有死过2个人，我们做这个草人呢是代表第3个，不要给他再继续下去啊，就是别给他断根，不要有连续的第3个。以前是要用草人。然后用往生者的衣服包着草人，然后我们会灵车去火葬或者埋葬的地方，经过十字路口，我们会把这个草人给丢掉。然后以现在的方式现在来思想，这个草人丢在十字路口，刚好有一个人经过，运气不好碰到怎么办？你也是害到人家。我是想到被欧公而已。对，第2点呢就是会欧公。对，你不应该乱丢，你不应该乱丢。对，因为你丢草不用紧，还有衣服嘛。对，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改变这个方式，我们现在是用纸人来代替。对，这个纸人呢，我们就是会放在棺木里面给他，就不用丢。对，因为草人不可以放在棺木里面，纸人要丢。所以做法不一样。你们为什么他们讲为什么2个一年里面要放草人？是因为我们华人讲不善不成立，无善不成立，无善不成立，无善不成立。Yeah, so like it doesn't count until one tree is completed. 所以丧事都是烧啊。number 嘛，你原来没有烧了，不可以烧。对，是丢掉。以前是丢掉的。所以丢了就不管了，不管它，就是看。对，衰，然后就对，好像人家有些，好像有一个外面有一个做官的啊，就是说你人不好，你包一个红包，放几毛钱，然后你走到外面的时候，你把这个红包丢掉，给那个不知道的人拿去拾起来，拿去用，可能把这个坏的运气转运过去。一定知道啊，对，这些我曾经讲过。其实我们是不鼓励啦。我们改变方式啊，我们还有很多做法，不要弄到别人啊。对，就是很像要道德一点。对，既然我们已经说到烧了，对吗？我就想问，就是火化的时候，为什么就是很像for Mandai 对吗？不是站在上面有那个玻璃镜那边看，然后当那个门开的时候，那个就会有 I think 是一个师傅还是谁就会喊家人们，你们称呼往生者什么，你们就要喊，就要可能就是说叫他跳出来，叫他想，叫他烧人不烧魂。我经历的只是讲像嘛，你要叫他的名字讲像，对，就是叫他的魂像。OK， 你可以跟我们说 what's the proper one 吗？因为我们人有3魂7魄。Yes。对，其中一个魂一定会跟着那个尸体。对，然后他们就会说你要烧棺木而已，不烧魂。对，所以现在我们通常都不叫这个东西啊，因为你挡在玻璃，你叫得到没？不就是一个 tradition 还是要做对吗？然后也是因为你这样讲的话，每个喊会哭到有些人甚至会晕倒。Yes， 对，是的，真的。所以一个丧事，如果有人晕倒还是什么，就是一个问题来了。是。我们有做过，就是真的要叫 ambulance。因为你要给这个丧事来顺嘛，对吧？你突然间有个人晕倒啦，抢救啦，你是不是失去你的视线来看他进入？对，你全部的人视线转去那个晕倒的人。明白。所以你们就会。通常我们就叫他一路走好，叫阿嬷一路走好，还是爸爸一路走好就好了。
哦，对 ，OK，这个就是否我对吗？就是那个棺材在移的，在 moving 的时候，就是说这个，对当那个门一开，他就会叫我们喊啊，下马嘛，下马啊，有些人会甚至喊说啊，烧人不烧魂啊。这个我就没听对过。OK， 明白。现在我知道了，现在我知道了。OK， 我们就讲到做白事的过程。那我要了解的一样东西，我觉得观众们也是很想要知道，因为有些在问我这些东西，头七有什么东西该做不该做的东西。OK， 这个头七呢，在 TikTok 老北那边就有讲过了。对呀，就是我们在往生的时候的第6天的晚上，过了11点。因为我们华人的时间是过了11点，我们叫子时了。那几时会回来，我们真的不知道。其实真的算不出来啦。对。然后我们就会说，你干脆在11点的时候，把客厅的灯都打亮，厨房的灯都打亮 ，OK， 开着，然后放一些他喜欢吃的在桌子上 ，OK， 然后家里如果有神明的话，就要跟家里的神明上香，说今天是爸爸或者妈妈的头七，大发慈悲让他回来吃最后一餐来看望子孙啊，OK， 然后以前的人是会放那些白粉在地上，看看有没有脚印，对，但是我们是不鼓励啦，因为毕竟有阴差带他回来嘛。我们也要 respect 阴差嘛，阴差最不喜欢这种东西。对，所以现在也是科技的时代，我们就会说，那你放好了，你会用相机，把这个 anchor 拍起来，然后 next morning before 你收的时候，你用同样的 anchor 把这个东西拍起来，然后你来 compare 一下2张照片，有时候会有不同的地方。有，真的有，会。我们有很多 customer 也是有来跟我们讲，对，哇，他的鸡腿反方向啦，汤匙筷子也是放不同的地方。对，可不可以看 CCTV？CCTV 有 ，CCTV 也是有人会放。鼓励吗？不鼓励啦。我们以自然的心啦。因为有时候你放 CCTV，它是有影子这些嘛。你看了可能你会更你自己会不舒服啊。明白。对吗？所以有时候像咖啡也是有口红印口印这些。口红印对，咖啡的印口印。对。OK。然后如果家里有米缸的话，那个米也是要弄满，然后弄满了会放平，弄平了有时候早上你起来，你会看到那个米缸有手印。对。手印的话呢，就是说老人家回来，他看米。有他的子孙有米就是有饭吃这些，然后有些人会放那个昂吉告Guinness 啤酒，那个 Guinness 放那个蛋对，蛋要煮熟给那个阴差来吃，他们来拜祭父母亲的时候顺便拜阴差，对，把以前的习俗啦，有人有讲过。用那种葫芦的酒瓶放那个酒在里面，然后放一粒鸡蛋挤进去，给那个阴差拿不出那个鸡蛋，为什么？然后呢就会他会在那边久一点。对，生鸡蛋就是那个煮熟的，煮熟的放进去那个放进鸡蛋，他们阴差他们喜欢吃鸡蛋。所以他们把那个鸡蛋放进去了，他们一直要拿那个鸡蛋出来拿不出，所以他们会在那边 stay 的时间会更久，延迟那时间呐，对，延迟那个时间 ，very innovative， 世上无难事，只怕有心，真的是。有些人会讲放什么帕告白就是很像那个波哥卡莎，给他们在那边玩，给他们有东西做，有东西玩，可以久一点，这么有创意啦，这样他们就不会催你就不会催你走了嘛，对，你吃你的，我玩我的，对，然后有些还有听到铁链的声音，这个我知道，有人会听到铁链铿锵的声音，有些人也会听到那咳嗽，或者回来有些人一回来就是开厨啦、煮开水啦，这些声音都会发生。
刚才我们在聊天的时候，老北有说，头七的时候就是我们要摆放你的那个往生者、你的家人喜欢吃的东西，对吗？在桌子。不过有一些东西是不能摆在那里的。然后他提到榴莲，我就很好奇，为什么不可以放榴莲？如果那个家属往生者喜欢吃榴莲的话，不能放吗？不可以放，因为榴莲有刺，我们不要给它再受苦。好像榴莲的形状，好像我们神庙的灯那个钉球，如果我壳拿掉了呢？也是那个形状在那边嘛，它的形嘛。对，好像我们也是葡萄也不可以拜，葡萄也是不可以拜，因为葡萄是一串一串的。为什么？因为葡萄是串的嘛，我们家里有摆设，一次过就好了，不要再一串很多人晚上。所以就是放水果的话，就是苹果一整粒的对，苹果、奥利这些就好了。哇，简单的就好。真的是不简单哎！如果这些很多东西真的是要问专业人士的，不然我们会不了解。所以我们每次会教导指引那些家属，我们会跟他们讲头七的时候到百日对年应该要注意什么，我们都会解释给他们，引导他们。然后3年不可以做什么，什么东西不可以拜，什么东西要注意，我们都会指导他们。明白。我们也是会跟我们的 customer 说 ，anytime 有避忌或者礼数的问题，anytime 都可以他来问，不然就是看我们的 TikTok。所以就是可以拨一通电话，不止 one stop service， 你们可以打电话来问也是。对。哇，我们今天真的是听了不少故事，我相信呢，我们其实我和观众我们都见长了不少在对于丧礼这方面。对不对？还有我们也学到了蛮多知识。不过我们当然还有很多问题要问 Jack and 老北。不过呢，现在你们可以先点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然后come back for part 2。Yes，拜拜。